理想新车提回家以后，第一件事情不是贴车衣，也不是装脚垫，有一个地方的异响问题，理想车主们一定要提前注意了。首先，我们来到前排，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调，然后来到后排，可以看到，在主副驾驶的座椅下方有一个裸露在外的出风口，原厂没有做任何保护，缝隙非常大，而且跟地板是齐平的状态。像我们后排乘客脚底的砂石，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，一旦滚入这个出风口管道里，就会产生异响异味。想要把它清理出来，要把整个座椅和管道全部拆掉，非常的麻烦。所以我们可以提前装一对出风口保护罩，装好的效果可以看一下，有效防止异物掉入出风口管道，同时不影响出风口的正常出风。需要的车友们左下角小黄车。